食品添加剂红绿灯，这4种必须淘汰。问你一个直击灵魂的问题，你真的能接受没有添加剂的食物吗？现代社会，你吃的90%以上的食物都含有添加剂，你已经无法选择添加剂的有和无，只能选择是这一种还是那一种。但90%的人，一方面对于食物中添加剂化学品的恐慌根深蒂固，另一方面又在选择食品时放不下完美品相的执念。而对食物颜值和极端口感的追求，却正是商家通过添加剂收割智商税时最好用、最隐蔽的武器，也驱动了添加剂的泛滥。你可能听说过某某成分致癌，某某成分影响大脑，但你必须面对一个残酷的事实：如果不使用添加剂，我们现在吃的很多食物会看着没有食欲，吃起来寡淡无味，甚至在货架上就浑浊沉淀，迅速变质。今天我们来打破这种科学和商业的认知差，让你学会用科学的红绿灯一秒看穿食品添加剂的真实面目。请注意，我们今天所有判断都有最硬核的科学依据，不是哪个自媒体的空穴来风，而是全球食品安全界的共同基准 ADI 每日允许摄入量。这绝不是一个笑话，它是世界卫生组织 WHO 和美国食品药品局 FDA 等顶级机构通过对动物和人体进行大量毒理学研究后得出的你一生中从出生到死亡每天安全摄入的最高上限。它就是我们今天区分科学安全和商业滥用的唯一底线。学会了自己判断，用最精准的知识武装你的大脑，就不会再让恐惧主宰你的钱包。1. 红色警报，必须淘汰的4大陷阱。陷阱1：人工色素，视觉欺骗。我说的不是甜菜红、叶绿素这种天然色素，而是纯化学合成的色素，尤其是1102柠檬黄、1110日落黄。看到它们，请立即淘汰。它们存在的唯一目的就是欺骗你的大脑，让你觉得食物更新鲜、更甜、更有吸引力。在廉价雪糕、儿童软糖和色彩鲜艳的谷物麦片里，它们是绝对的主力军。科学界有大量研究指出，它们可能影响儿童的注意力集中和行为稳定性。为了一个华而不实的好看，你愿意赌上你孩子的健康吗？请立即检查你家零食的配料表。记住，天然食物的颜色是温和的、不完美的，任何霓虹灯般的、过于饱和的色彩都是可能存在危险的信号。陷阱2：高争议防腐剂 BHT 油脂得僵尸。尽量避免 BA 羟基回香醚和 BHT 2丁基羟基甲苯这种高争议的合成抗氧化剂，它们的主要作用是延缓油脂氧化，所以常出现在高油脂、长保质期的加工食品中，比如某些饼干、冷冻披萨和即食早餐麦片。为什么超市货架上许多高油脂的曲奇等食品放上半年也依旧熠熠如生，油脂不腐败？就是因为添加了它们。虽然这些物质在 FDA 许可范围内，但它们属高争议的化学合成物，它们不是为你健康服务的，而是为了商家的物流服务和库存、货架期。你的原则是选择保质期更短的、配料表更干净的。陷阱3：硝酸钠、亚硝酸钠，美丽背后的陷阱。这是一个非常棘手的红灯陷阱。像硝酸钠和亚硝酸钠，它们能让肉制品呈现出诱人的粉红色，同时起到防腐作用。但在烹饪高温下或在人体内，它可能转化为亚硝胺，对健康有潜在威胁。因此，在购买培根、火腿、香肠时，请警惕那过于鲜艳的粉红色。请记住，真正的肉制品氧化后会变色，这种持久不变的粉红色就是危险信号。商家以此让火腿看起来新鲜，而你却不得不面临食品安全风险。陷阱4：隐藏杀手 FOS 逃逸的反式脂肪。我们在上期讲过的反式脂肪隐藏在部分氢化植物油 FOS 里。反式脂肪是心血管疾病的帮凶， FDA 已经禁止了，但商家仍会利用零标示的漏洞继续销售。如果你在配料表里看到 FOS 这几个字，请立刻淘汰，这是商家利用法律边缘的终极名片。想看完整的法律依据和陷阱揭露，点我频道的上期长视频，掌握更多食品安全奥秘。2. 黄绿法则，消除恐慌，警惕滥用添加剂是我们的朋友，至少是无奈的帮手。我们为什么不能完全抛弃添加剂？因为你对食物的品相口感要求已经很高，而且越来越高。一份沙拉酱，如果你看到它时已经油水分离，沉淀为好几层，你还会买吗？你一定不会。这就是绿灯类添加剂存在的最大理由。
像增加口感的纯天然的酸味剂柠檬酸，保持良好外观的抗坏血酸，让果汁更加浓稠的果胶或明胶，这些都是食品工业的优秀帮手，帮助食物保持你乐于接受的品相。FDA 对它们的使用上限非常宽松，它们不是来伤害你的，而是用来帮助食物在运输和储存中保持品质卖相。下次看到这些名字时不要恐慌，它们是朋友。黄灯一，味精 MSG 的滥用与欺骗。 MSG 在 ADI 剂量内是安全的，但它最大的问题是商业滥用和对大脑的欺骗。天然的食物味道寡淡，但消费者又爱追求鲜美的口感，于是 MSG 就成了商家掩盖平淡、创造美味感的利器。这是一种虚假满足感，能让你对食物产生依赖并上瘾。当你在成分列表中看到它时，请立即查看钠含量。MSG 虽然不是毒药，但钠含量超标是通向高血压陷阱的入口。黄灯二，人工甜味剂与 5%、20% 法则。很多人为了减肥买零糖食品，商家为了满足你想瘦又想甜的心理，往往会大剂量的使用甜味剂。最新的科学争议点在于，它们可能干扰你的肠道菌群，从而影响新陈代谢。它们让你感觉在减肥，但实际上可能在伤害你的身体基础。关键的关键是记住 20% 法则，这是识别人工甜味剂有未滥用的试金石。如果一份零糖食品的钠、饱和脂肪或胆固醇都超过了 20% daily value， 那它就是新得陷阱。你避开了糖，却掉进了更隐蔽的高钠、高油的陷阱。健康没有得到提升，反而还缴了智商税，结局更让人无法接受。3. 超市3秒自救法。外观特征警报忙碌的你没空看化学名，没关系，你只需要3秒就能记住这4个警报，这是你不用看化学名称也能避开添加剂陷阱的终极自救法。第一个是颜色警报，颜色过于鲜艳，像霓虹灯。警报，这是用廉价色素掩盖低质量原料的最明显信号。如果食物的颜色比你预期的新鲜水果更亮，请保持警惕。第二个是口感警报，液体久放不分层，像胶水。警报，特别是低脂酸奶和沙拉酱，去除了脂肪的粘稠感，只能靠增稠剂来模拟，这意味着它经过了更复杂的加工。第三个是保存警报，含水食物保质期长得吓人。警报，水分是细菌滋生的温床，超长保质期代表防腐剂的剂量往往更高。请问一个湿润的面包在常温下能放3个月吗？如果能，那它一定付出了化学代价。第四个是风味警报，闻起来气味极浓，但配料表找不到真材实料。警报，商家用人工香精制造高级感，这是最廉价的欺骗手段。闻起来越香，香精的含量就可能越高。请把这4个口诀刻在你的脑子里，下次去超市立刻实战，不要给商家留下一丝可乘之机。4. 结论，记住关乎食品安全的红绿灯法则，红灯立即淘汰，黄灯必须看剂量，绿灯放心食用。最终原则，成分写在标签上，配料表越短越安全。用科学知识武装你的头脑，不被层出不穷的商家话术所迷惑。如果你不想再被各种名片收割健康、收割未来，请立即订阅我的频道。我不仅会用 FDA 和 WHO 的标准告诉你一个个食品领域的商业内幕，还会告诉你职场生存秘籍和人生体会。同时，请点击评论区的链接，下载我整理的常见添加剂红绿灯清单和 ADI 权威查询网址，这是你避坑的随身工具。感谢观看，我们下期再见。